Namo Amitabha. Namo Amitabha. Namo Amitabha. 有吃素的话呢，可以说有几种含义。广义的来讲，吃素无形中就是体会佛心，也体会众生心，因此也可以说是随佛大悲，也可以说是悲悯众生。为什么呢？佛就是慈悲。 不只要救人，对人有慈悲，也要救动物，救三恶道，所有众生，这个就是佛心。那么我们如果体会佛心的话，我们就不忍于吃佛所疼爱的、所要救度的对象。同时呢，我们吃素，不给对方带来 家眷生离死别的痛苦，身体被割杀、被烹煮的痛苦，这样呢，岂不是对众生也是悲悯，也是慈悲呢？同时吃素自己就不造业，不跟对方结怨，也可以让自己消业障啊、增福慧啦、啊。不然的话，假设一方面学佛念佛， 一方面呢，很想吃肉，那可以说，一方面右手在扫地，左手呢在扫灰尘，不过，一个信佛念佛之人，不至于即使没有吃素而大道肉的。南无阿弥陀佛。 Namo Amitabha. Namo Amitabha. Namo Amitabha.